要顺风车啊，然后我现在去大岭山。快将尘埃掸落，别将你淹没。已经到大岭山了啊，先吃个饭吧，等房东回来。要找房租缴饭，10块，15的，几块钱？这个10块。10块 OK， 10块的租缴饭啊，好，来一碗辣椒搞一点。已经到大岭山了，先吃个饭，等房东回来。是大岭山租的长期挂壁房啊，算是搬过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莲塘路第一搅屎棍第一大恶人大胖，我已经离开了莲塘路了啊，来到大岭山了。有些人就高兴了，是吧？我就不多解释嘛，反正谣言止于智者，是吧？亲者知情吧。所有的恩恩怨怨，那其中的东西，你们自己去细细的体会啊，体会去品就好了。我相信时间是个好东西，对吧？要是有以后有人问我自媒体的收益啊、视频的收益啊那些东西，我大胖还是会说啊，还是会教他，还是会能帮助别人，我还是会尽我所能去帮助任何人。对吧，我还是愿意相信世间还是有美好的，对吧？是不是？那我离开肯定有人高兴了，是吧？那个是不是包括我教会河北老铁拍视频就不爽，对吧？有人就不爽，跟每一个人说别让我拍，别跟我玩啊，是不是？因为大胖第一我没有小号，我也不会背后搞的一些东西，是吧？我现在也没什么群，对吧？反正就是随便去说吧，是吧？反正就是以后大胖还是会做自己的，就是能帮助人还是会尽我所能，对吧？虽然我过得不好你到铁道上班，等一下晚一点去找他吧。还是感谢经过这么多事儿一直还默默支持大胖的啊，今天租房感谢我，再次感谢我华哥啊对我的帮助，感谢我华哥啊，还是一直站在我身边背后支持我认可我啊，感谢认可支持我的每一个朋友。我可以大胆的把我自己的视频的收益，包括我另外一个平台，因为我目前就是只有两个平台有收益，一个百家号，一个是吧头条，对吧？我可以给你们看的，百家号就4000多个粉丝，一个月他也就那点播放量，他一个月也有大几百块钱啊。头条西瓜的收益呢，我也玩的也不久，就玩的是吧？我直播间基本上是没什么收益的啊，直播间。有时候就停播又不播，然后是吧，但是我视频收益我可以给大家看的，其实视频拍得好还是有收益的啊，兄弟们这个大胖到哪个时候都敢于承认敢于说的，是吧？当然拍视频也要投入的，也花了不少钱